再去一下嘛，调小了。我叫小明跟你洗好不好？带着比身体重的行李，犹如尼罗河底，经过几道闪电，看到一堆光圈，不确定是不是。你搞半天是想让小明帮你洗啊？翅膀打开，我看到几个要伸开，宝贝。哎，对，真棒，菠萝，好会洗呀。